老板，真的要解散我们吗？离开你，谁还把我们当牛马啊？老板，离开你，我去哪里加班啊？无提成。他们刚刚是笑出声了，对吧？没啊，我们都拿着补贴，快滚！这么大的团真的不要了吗？嗨，不要了，太忙了，搞得你找我还得点单，而且都说你来找我不用点我。你同事现在都以为我是你包的，我包的什么？就是门前大桥下游过一群鸭。阿肖，我一直想感谢你上次捐助木土灾区，所以今天找你是想请你吃个饭。阿白长了哟，这不是那个追陪玩团的团长吗？你们阿白长老，你破费了啊？破费？他说的饭嘛也不贵啊。他说的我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以为我是你点的。门前大桥下游过一群鸭。这死游戏到底什么时候有的鸭子啊？我想跟一个人交朋友，可是好像给他带来了很大的困扰。交朋友有什么困扰的？谁啊？就是那个追陪玩团的。你是说你为了感谢人家对你工作上的各种帮助，你就天天去人家陪玩团点他？对呀，你还让他给你跳舞了？对呀，你为什么不直接在后台找他呢？对呀，你不觉得你这霸道点单包人的行为就像显得人家是你找的？门前大桥下游。可是我只想他给我一个人看，那个陪玩团是他临时接手包朋友照看的，不仅打理得井井有条，他还会额外捐助哥哥再去。这么好的人，我就想多点单帮他解围，让他不用给别人跳舞。哎，阿白呀，你不知道那些团的团长其实都不会出来接单的吗？啊，我是说你不点他，他根本就不会给别人跳舞。真是周瑜打黄盖，一个愿打一个愿挨啊！平时看你头上扎俩天线，应该挺聪明的。团长，我就说你跳舞勾引那个阿白长老有用吧？团都解散了，别叫我团长，你就说有没有用吧？他刚刚说了，只想你跳给他一个人看。那以后怎么办？团都解散了，他也点不到我了。哎，这个好办，你这个穿衣服嘛，还是得烧，然后你每天就去他工作路过的地方闲逛，这有什么好逛的？你装迷路呀，受伤呀，然后最好再被那个木土的炉撞两下，然后就说你失忆，认不得家。团花，你真不愧是团花，以前是我小看你了。